阿 Ken 做什么事吗？什么？他坐下以后就一直用头这样挡着，假装我不在那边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他这样吧台这样一区，然后这样一区，他在这里，我在这里，他一直都这样。不是因为途中我就还有就是那，因为你知道吗？就是他等于说他看到康永哥，他是看到康永哥，那我是背对着嘛，那他就会说，哇，那是康还有永哥办法背对着我。然后我就说他现在在干嘛？他有在看我吗？那结果后来讲了2分钟以后，慢慢就是变成一个小游戏。就变成说，哎呀，康永哥现在干嘛？怎样？他现在在跟谁聊天？聊什么？你用我拿来当跟女生调情的用具。